生律启蒙，日当温。春对夏，秋对冬，蘑菇对新疆，关山对关水，绿竹对苍松。风雨好，雪光凉，舞蝶对鸣强。含梨松中燕，苦蜜几芳芳。春日园中莺恰恰，秋天细月月泱泱。金岭文行，迢地8,000弯路。巫山雾线，草梧12桂芳。